我们是一群热爱木头的人，来自中国，却将全世界的珍稀木材打造成您家中的永恒风景。我们的创始人毕业于木材科学与工程专业，团队成员均为木材专业或设计相关方向出身。自2018年创立以来，我们始终坚持以木为本，致力于为每一块木头找到最适合的表达方式，让其焕发新生。我们的原料约有200种类，取自北美、南美、法国、日本等地区。我们将它们打造成桌、椅、床、柜，让大自然的呼吸融入生活的每一个日常。时间是我们最重要的工艺，历经数年的阴干，让木材趋于稳定。我们有精准的制木技术与精湛的工匠技艺，先进的加工设备与精细化的处理方式，保证木材家具的最佳状态。我们提供1对1线上选材服务，根据您的喜好定制独一无二的家具，并承诺8年质保。我们有大量现货可急速送达，定制产品也仅需35天左右即可发出。我们将这份匠心稳妥地送至您家。